在诅咒中成就。等下，这什么东西？我们已经把诅咒化为力量。前来报道。解掉了。前来报道。听我的歌，跳舞吧。如果现在不解那把武器的话，我们再T5就输了。哇，他这样下，其实还蛮憨的。他完全在无脑出牌。OK， 拜托两个姿势，不，哎，哦，好极了。持续多久？一费八八冲锋。前来报道。别想欺负我！离开我的丛林。他把那个塔林木也用掉了，这应该是还好啊。前来报道。在哪一张破法是比较安全一点的？趴下！魔法无法拯救，空手道是最强的。小家伙，来我身边。前来报道，你的魔法无法拯救。在诅咒中成就。趴下。死吧，法师。空手道是最强的。有什么状况我这样会死的吗？还是没有啊。
等下这什么东西 ？OK。正中眉心。22。来。打得不错。赞赞，啊赞啊，其实如果对面是任务贼的话，我们也打不赢。技术。其实我不知道是不是应该这样选啊，搞不好应该选沙冈求弩，因为对面是快攻。迎接死亡吧！正中眉心，圣光会护佑我。行。他如果这轮还弱的话，他就死定了。他这轮应该不会弱了，说实在。哇，这轮还是弱，压这轮没办法翻刀，我压这个棋子很强。不好意思，你得要跟我打场优。我输了。打得不错。哎，我 combo 是什么都还没看到。就有点想换射主攻上来。我们已经把诅咒化为力量。前来报道。哇哦！真相就在死亡之中。这应该不会带那个 buff。前来报道。双重超级强，尤其在这种对决，我需要多重手下。他没有显示那个 buff， 好令人忧心哦。那这里最惩罚我的 play 是守日者吧？可是守日者理论上会越来越强啊。
完工了。只是守日者还是非常强，守日者会灌三 D 过来，直接这样应该是没有守日者的意思。不先射啊！前来报道。小家伙，来我身边。为什么这个会有用啊？他是还可以，他其实这样子还是很强啊。离开我的丛林！哇，太短了！你的魔法无法拯救你，该射谁呢？公主号出，趴下，拍戏了。他只剩一张集结作战，我们这边还可以再找一张牌。他希望两个打到这个吧，有点痛。好，所以我还要再找，那是沙冈熊的。这种痛苦还要持续多久？还要持续多久？太细了！吃姑姑！吃姑姑！九九。哇，他拿到二打五还是会死，有点讨厌。他拿到就没办法，全体打三其实也挺糟的。我现在至少我有这个，不然会站着，应该来不，就来不及了。狙狙啊！听我的歌跳舞吧！我现在纯粹在闭眼。别想欺负我！空手道是最强的，救救我！拜！我们已经把诅咒化为力量。全部都是偶数胜，超过一半的偶数胜。真相就在死亡之中。要出两个手下才有机会。血流遍地。该断你。我、哦、这好赏心悦目哦！
一个三废三六。你解不掉。我嘲讽架起来。他这里要奉献。我们等一下抽野猪。行。哇，这会变成一废五五哦，不错不错，可惜我们艾莫莉斯已经不见了。姑且让你用一下。他有奉献的话，其实有点糟了。可是我在，我这只有他奉献，我这只还是会活着。而且我们还有两个被 buff 过的石丘。我也喜欢打脸。离开我的丛林。战斗结束。我有点想拿心灵破坏者，可搞不好应该用缝合追踪者来找心灵破坏者。我这边应该是钱币凯雷吧？哦，他不是哦，他奇迹哦，他是这个。真相就在死亡之中。他应该不会投降啊，我觉得。没有被刺。化为灰烬。正中眉心。就算不行，我还是有这个 combo 在啊。就不能做五五的话，我们还是可以做十四冲锋。连刀也不转。还是试试哦，好吧。天哪、啊，他解不完，对不对？他应该解不完了。对啊，他解不完，他没有拿到银火的样子，他可以拿到一些大法术。我输了。GG啊！打得不错。打死喽！想不到，这副竟然可以上阿斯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欢随着今天的，我其实还不大确定我到底会怎么称呼他，秦王野猪猎吗之类的，或是凶暴野猪猎之类的，应该是凶暴野猪猎，感觉还不错。那反正就是这副其实只带两张一费野猪了，然后带凯凯雷雷。
那然后我们其实主要是可以的确用野猪 OTK 啦，可是我觉得这副其实比较像有点像任务贼的感觉，然后就是野猪配上这个凶暴狂乱，然后放进去之后，我们可以靠四张不同牌来抽它，就是两张黑屋森林吹敌人，还有我们两张这个托尔看守者。那比较值得一提的是，其实假设我们没有一废手下的话，黑屋森林吹敌人可以直接抽凯尔西斯亲王，所以是就是这，我觉得这 combo 其实有点做坏了，就是为什么一个可以直接抽凯尔西斯亲王，其实还蛮强的。然后通常拿到凯尔西斯亲王，这一副胜率会大幅提升啊。通常我几乎常常就是 T 二凯雷，然后就赢了吧。嗯，然后我们这边带了两张新型破坏者，主要是跟各式各样的基友牌组来counter 他们。然后我觉得这张新型破坏者其实某种程度上应该也可以跟术士，就是也可以 counter 术士啦，因为他们术士也是很希望一直压自己的英雄能力，所以假设你能够 T 三准时下，或是 T 二前臂下新型破坏者的话，其实应该都可以让他们的游戏计划崩溃。因为假设是 T 三准时下的话，那对面就他可能还要压制英雄能力，他才能够下白巨人，所以有可能可以就是刚好拖一轮，让他不能下白巨人。虽然我完全没有遇到术士啊，我玩了七场吧，然后又遇到一大堆偶术圣还有奇术圣的样子。这一副出乎我意料之外的，好像还可以打偶术圣的样子。不过我觉得可能是因为他们都不知道我这副牌组到底在做什么啦，所以就也不知道到底要防什么，那反正就一直灌脸就对，然后我就赢了。是的，我就回稳，然后这副我觉得比较大的弱点是就是没有回血啦。如果说有一些好回血牌的话，其实还蛮适合这一副，不过现在只有史诗兽王这个五点甲的回血，然后还有这个僵尸兽的吸血野兽之类的东西，如果未来有其他更好的东西当然就更好。好啦，那今天影片就带到这边，如果大家喜欢的话记得按赞还有订阅我的频道，然后听说按铃铛也不错，所以你可以按一下铃铛，那我们就之后再见吧，拜拜。